19日 ，ASTRO 成员文彬在家中身亡，粉丝亲友不舍心痛。同团好友陈颖优接获消息，第一时间也返回韩国送好友最后一程。从2016年开始 ，ASTRO 出道，同团这么久，如同兄弟般的感情，让颖优哀伤手写信写下告别亲爱的弟弟。ASTRO 的 We Still 歌词承诺在某个时光里再次重逢，依旧 We Still。 事隔十天，29日颖优努力振作出席韩泰活动，看起来颖优瘦了不少，为了让粉丝安心，他也挥挥手向粉丝致意，希望颖优继续加油，连同文彬的份一起走花路吧。